亲爱的弟兄姊妹，上一回我们看到上帝如何派先知以利亚往撒勒法去，让一个没有敬拜耶和华上帝、自身难保的寡妇来养活他。当以利亚第一次见到这寡妇的时候，他和他的儿子正在准备吃掉他们所剩下的最后一餐，然后就等着饿死。但当以利亚告诉他上帝对他的承诺时，这一切都改变了。因为从第十四节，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如此向他说，耶和华说，坛内的面，他的面粉啊，必不减少，瓶里的油必不缺短，直到耶和华时雨降在地上的日子。那的确在第十五和十六节，我们看到妇人相信这个上帝接着以利亚所向他说的，所以呢，他就照着以利亚的话去行，结果他和他家中的人，就是他的儿子并以利亚，吃了许多日子，坛内的面果然不减少，瓶里的油也不缺短，正如耶和华接以利亚所说的话。正当其他的人都因着那严重的干旱而受苦受难，缺乏食物，奄奄一息时，这个愿意将一切交托给这全能上帝，相信上帝的应许的话的这个寡妇和他的儿子，却因着这个以色列的上帝的大能活了下来。上帝的神迹每一天都在那个寡妇家里重演，每天他到厨房去做饭的时候，把那剩下的一点点的面粉拿起来之后，哎，那面粉还好像没有动过一样。每天他都能够继续的为他和他儿子，甚至为以利亚来做饼、做食物，那个油也没有短缺，就像他根本没有用过那个面粉和油一样。我们可以想象，如果他那个时候知道那个耶利米哀歌第三章二十二、二十三节啊，他会这样的同样的承认，说我们不致消灭，是出于耶和华诸般的慈爱，是因他的怜悯，不致断绝。每早晨这都是新的，你的诚实极其广大。又或者如果他知道，他懂得唱我们经常唱的这首赞美诗啊，你信实和广大，他可能也会唱到，每清晨我领受新的恩惠，我的一切需要你全安排妥当，何等大信实主赐给我。那就这样一天过一天的，因着上帝的供应，他们就活了下来。大约过了一年左右，突然有一天就发生了一件出人意外的事。十七节告诉我们，这是以后做那家主母的妇人，她儿子病了，病得甚重，以致身无气息。那个寡妇的儿子啊，也就是她唯一的儿子，她最疼爱的儿子，不知患上了什么严重的疾病，就在当天马上就死了。那个寡妇的儿子那样突然的死去，对寡妇和以利亚来说，一定是使到他们感到非常疑惑的。哎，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感到疑惑不是因为他死去的突然，因为我们知道在今时经常也会听到有一些身体是非常健康的健壮的年轻人也突然的会暴毙，对吗？不知道为什么突然死掉，不是因为他突然死而感到疑惑，而是为什么他会在这个时候死，使到这寡妇和以利亚都会感到疑惑。
因为这是不寻常的。为什么呢？那是因为耶和华不是应许说只要这个雨还没有下，你和你儿子都会活下来吗？我会保守你们吗？所以现在这个雨还没有下，他的儿子就死了。当然他觉得奇怪，难道这个他所信任的上帝违背了他给这个寡妇的诺言吗？或者上帝没有办法实现他对这寡妇的承诺吗？首先我们要来看，就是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可能会遇到上帝的话语似乎失效的时候。这里我们看到一个非常感人的一幕，一个可怜的寡妇怀里抱着她所疼爱她唯一的儿子的尸体，她不明白为什么她儿子在这个时候会突然死去。当这儿子突然死去的时候，那一刻这寡妇的世界啊就崩溃了，就轰然倒塌。以色列的上帝对这寡妇的承诺似乎没有兑现。在我们当中，或许你也有类似的经历，你或许发现不明白为什么上帝在他话语里有这么多的应许，这么美好的应许，但为什么很多时候还有一些我害怕的事情，使我伤心，使我受苦的事情会发生在我生命里面呢？原本是好好的，例如原本你的工作一向都很顺利的，突然却被裁员，或者你一向很照顾自己的健康，自己的身体啊，照顾很关心饮食啊，要吃的健康，每年还按时的去做身体的测验啊，确保自己的身体是健康的，突然却中风了，或者患上严重的癌症等等。或者跟你分享我自己也有这样的一个经历，就是我们许多人都知道我结婚多年都没有孩子，到了第七年上帝赐给了我们一个儿子。在我儿子三四个月的时候啊，我们有一天我的太太抱住他，然后地上有肮脏，他没有看到，他踩到滑了一跤，把儿子就抛到外面去。那我的儿子我亲眼看到他的头先着地，砰，然后他好像没有什么哭，这使我们担心死了。那个时候我就在向神祷告，我说神啊，你让我们等了七年终于给了我们这个儿子，难道三四个月后你现在就要把他娶回吗？我不明白为什么，上帝的用意是什么。所以有些时候这个上帝在我们生命里面所做的事情让我们不能够理解。 OK， 我记得 我举这个例子的时候，有些人说、啊、那结果你的儿子怎么样呢、啊、认识我的人都知道我儿子现在25岁了，不过、那些不认识我的人他们会说、哎、你儿子结果有没有什么事、啊、感谢主他没有事、啊、但是、我的这个目的是要让我们看到，很多时候在我们生命里面会发生一些我们不能够理解的事。为什么上帝会让这种事情发生在我身上呢？上帝不是比如说在腓立比书4:19说，我的神必照他荣耀的丰富在基督里使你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吗？为什么我会有缺乏的时候呢？马太福音6:33，你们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你们了。还有民数记6:24-26，愿耶和华赐福给你，保护你，耶和华使他的脸光照你，赐恩给你，耶和华向你扬脸，赐你平安。为什么好像有些时候
根本看不到平安的日子，为什么一波又一波 的这些试验来到我的生命里面？上帝是否在赐恩给我，还是在向我降他的愤怒呢？但有时我们会觉得这些应许似乎好像不是给我们的，或许是给别的基督徒，不是给我们的。在我们的经历上，我们觉得好像跟上帝所答应的情况恰恰相反，我们不明白为什么。上帝应许告诉我们他爱我们，他会看顾我们，他会保守我们，在基督里他会赐我们所有在耶稣里的福气等等，但为什么还会有这些使我们怀疑、使我们伤痛的东西呢？由于我们的智慧有限，因此我们很自然的会无法理解全能上帝耶和华在我们生命里所做的安排的一些时候，于是我们也就会有这个疑问：主啊，为什么会有这么的事？那身为基督徒向上帝寻求答案没有错，我们不是好像就是哎呀忍住啦，没有办法啦，如果神要害我就我有什么办法，不是这个。我们向上帝寻求答案没有错，我们从许多的这个圣经的经节里，尤其在这个诗篇里面，都能够看到诗人经常也为他们所处在的境况向神寻求答案，所以这没有错。当一个基督徒发现他所深信不疑的这个上帝似乎让他失望了，那这个基督徒应该怎么办呢？首先，我们绝不能因为我们不明白为什么而怀疑上帝，或者对上帝产生了这个邪恶的想法，或许上帝他要作弄我，或许上帝他真的是要害我，他不爱我，我们绝对不能够有这样的思想。在我们看来，上帝似乎没有信守他的诺言，但实际上我们要明白到，上帝说到他就一定做到，他是永远不会失信的。我们必须凭着对上帝的认识，知道上帝的话语，对他的话语的信任，而不是凭眼见的来评估上帝所为我们做的安排是好还是坏。我们要以信心度日，不是以眼见。我们不要凭外表，我们不要根据外表来判断上帝，因为我们知道上帝是无限美善的上帝，他所做的一切都一定是美善美好的，永远不会带有任何的差错，永远不会带有任何的罪或者不好的。上帝所做的一定是好的，只是我们不明白而已。举个例子，有时候孩子们要玩火，你不让，你说不可以，你不可以玩火。如果我相信我们做孩子的时候都有这种感受，妈妈不爱我了，不让我玩火啊！我们在怀疑我们父母 的对我们的爱，因为他不让我们玩这个火，我觉得玩火很好玩啊。但是因为我们的父母亲知道这玩火是很危险的，你会伤到你自己，你不能够玩火，所以他不让我们有这个东西。同样的，我们的上帝的出发点一定是好的，虽然我们不明白，我们都要告诉自己说，上帝是要叫万事互相效力使我得益处，所以我现在不明白，
就算我今生都不明白，我还是要信靠主，我还是知道他一定是好的。到我到天堂的时候，当他向我解释的时候，我就会永远的赞美称颂他。主啊，你是最有智慧最好的上帝，你上在我生命里面所安排的那件事是真的是对我最好的，你的名是应当称颂的。我们要对上帝有完全的认识和信靠。所以当生命里面发生一些我们不明白的事情的时候，不要忘记我们所信靠的神是谁。让我们第二来坚守上帝的话语。这个寡妇呢，她在她的悲伤中，她用自己的智慧，用自己的方式去评估，去解释她儿子为什么会死。起初他把他儿子的死怪罪于以利亚，甚至怪罪于上帝。在第十八节，他对以利亚说：神人啊，我与你何干啊，我其实我跟你没有相干的，结果你来到我这里啊，现在我的儿子死了，我与你何干，你竟到我这里来使神想念我的罪，以致我的儿子死了呢？就是他说就是因为你来到这里才会发生这样的事好像在说，如果你没有来的话我的儿子就不会死了。在他的痛苦中，他忘记了紧紧抓住上帝的应许，他忘记了如果不是上帝不停息的每天让他有这个面粉和油来喂养他和他儿子还有以利亚的话，他们两个人早就在以利亚来到的那天之后不久就饿死了，因为没有东西吃。是上帝在保守着他们的生命他顿时忘记了这一点，只看到了这伤心的事。很多时候我们不也是这样吗？在一切顺利的时候，我们都感谢神，赞美神，很高兴。但是有问题的时候就神啊，为什么你这样就着急的就怪神，埋怨神。而且这个寡妇呢，她又继续的想一定是我的罪或许因为我知道这个耶和华是公义的神，一定是因为我的罪，也许这件事跟我的罪有关。所以她说，你竟到我这里来使神想念我的神，医治我的儿子死了，现在神是要审判我的罪，惩罚我，通过叫我的儿子死来惩罚我他是想神一定是这样做了，我知道我是罪人现在没有办法，神要惩罚我，通过除去我的儿子他认为因为他的罪，现在上帝收回他给他的应许因为他的罪上帝要惩罚他。这是否是正确的答案呢？是否上帝真的会用这样的情况来惩罚他的子民吗？上帝赦免了他的子民的罪后，又会向他们追究吗？上帝在基督里赦免了我们的罪，他还会要惩罚因为我们的罪惩罚我们吗？我们知道这不可能的，这不是真正的理由。对，很多时候上帝会来用一些这些艰难的情况来管教我们，他不是在叫我们为自己的罪来做出偿还。当我们犯罪的时候，我们上帝会来管教我们，这是正确的，因为上帝爱我们，他要使我们看到自己的罪。所以有时候当我们面临问题的时候，当我们面对死亡的时候，
这个寡妇想的这个问题也是必要的，我们必须想一想，到底我在生命里面有没有顺服上帝，还是我在活在罪中，上帝正在管教我啊？我们必须问这个问题。但是这上帝的管教，对他儿女的管教，是要洁净他们，使他们成圣，使他们脱离罪恶，来预备进入天堂。但绝不是因为要我们偿还我们的罪债。为什么呢？因为主耶稣基督已经为我们完完全全的还清了我们的罪债，这个债已经还清了，上帝不可能再跟我们追讨的。所以不是因为要我们还我们的罪债，而是要来管教我们，使我们更加的成圣，信心更加的有成长。这个寡妇她也不明白，她也不可能，她的儿子也不可能为她的罪来死的，就算她神要惩罚她的罪，也不会叫她的儿子来为她受惩罚，因为她的儿子也是一个罪人，她的儿子是没有办法为她来赎罪的。所以这不是真正的答案。我们发现以利亚他对这男孩子死也同样 感到疑惑， 他没有答案，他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寡妇这样的在他面前埋怨，他没有给他一个答案。他就在第十九节告诉我们，叫这个寡妇把儿子交给他，以利亚就从妇人怀中将孩子接过来，抱到他所住的楼中，放在自己的床上。这里首先我们看到以利亚的反应，对这使他疑惑的反应和这个寡妇的反应是完全相反的，完全不同的。这寡妇在想，哎呀，怎么办啊，是不是我的罪啊，是不是上帝在惩罚我啊，而以利亚他在疑惑中，他怎么办呢？他呢没有埋怨上帝，他的这个疑惑，他的这个不明白，驱使他去寻求上帝，去向上帝寻求答案。以利亚坚持，他知道上帝给这个撒勒法寡妇的应许是不可能落空的，他知道不可能落空，所以这个儿子不可能在这个时候死。所以呢，在这个楼上，在房间里面，第二十节就告诉我们，这以利亚就求告耶和华说，耶和华我的神啊，我寄居在这个寡妇的家里，你就降祸于他，使他的儿子死了吗？他不明白， 这是上帝你吩咐的嘛，你吩咐我到这里来说他会供养我，你会保守他们，现在你降这个祸给他的儿子让他死吗？以利亚根据上帝对寡妇的应许向上帝发出疑问，根据以利亚所经历的和以利亚知道以色列人上帝的子民所经历的一切，他知道上帝是信实的上帝，他所应许的永远不会落空，所以他知道上帝不可能让这个孩子在这个时候死掉，因为那会违背了上帝的应许。那如果上帝没有遵守，没有实现他所承诺的，所应许的，那么他的荣耀，他的名就会受到羞辱，不是吗？而这上帝说了，可是他做不到，所以不可能的。以利亚坚定地相信永生上帝所明显启示的这个应许，他一定会保守这个男孩的生命。现在这个男孩死了，所以他想上帝一定能够又把他叫他活过来。这让我们想到另外一个事件，不是吗？就是亚伯拉罕，亚伯拉罕的经历也是这样，上帝应许亚伯拉罕说，你的后裔啊，将多得极其繁多，多得像天上的星星，海上
这个海边的沙一样的多。但有一天，上帝却叫亚伯拉罕把以撒他的儿子给献为祭，杀掉献为祭。他想，不可能的，上帝你说会通过以撒让我的子孙极其繁多，现在你叫我把他杀掉，那怎么可能实现你的应许呢？但是亚伯拉罕愿意这么做，因为他知道上帝的应许永远不会落空。虽然听起来很矛盾，这个就是通过以撒使我的后裔极其繁多，但把以撒杀掉，但是他知道上帝绝对会实现他的应许。希伯来书十一章十九节就告诉我们当时亚伯拉罕是怎么想的。希伯来书十一章十九节，亚伯拉罕他认为神还能叫人从死里复活。换句话说，亚伯拉罕他相信即使他把以撒杀了献上给上帝，上帝也能够叫以撒再复活过来，实现他的应许，因为他相信上帝是信实的上帝。因此我们从这里也可以看到，以利亚也知道只有这个让这个孩子再活过来，才能够证明上帝的话是可信的，所以他就抓紧上帝的应许来恳切的恳求上帝。所以在我们祷告中，我们也必须清楚的知道上帝所向我们显明的，我们也能够同样的来向上帝祈求。就像这个以利亚，他当时向王说，只要我在祷告之前3年就不会下雨，他怎么知道不会下雨？圣经没有告诉我们上帝告诉以利亚说3年不会下雨，他知道不会下雨是因为之前上帝曾经有说过，好几次说过，当以色列人犯罪的时候他就不会降雨，这是上帝给他们的惩罚咒诅。所以他肯定在之前恳求上帝，他看到这个以色列人正在犯罪去敬拜巴利，离弃了上帝，他为上帝的名恳求上帝来施行他的惩罚，不要降雨给他们，所以他有这个把握，也是通过祷告。这圣经也告诉我们他祷告。那这里我们看到以利亚再次的抓紧上帝所说过的话，他向神祷告。第21节，他说，耶和华我的神啊，求你使这孩子的灵魂扔入他的身体。这真的是不可思议，因为在当时呢没有发生过人从死了又复活过来的。可是尽管如此，这个以利亚相信这个孩子一定要活过来，因为上帝所说过的话。所以第22节，耶和华就应允以利亚的话，孩子的灵魂扔入他的身体，他就活了。真正的信心是建立在神的话语上，不要只单看到我们的处境而开始害怕。在最大最可怕的风暴中，主耶稣仍然在船上与我们同在，他会带领我们度过最黑暗的夜，最大最危险的风暴。所以我们要将我们的信心建立在上帝的话，因为上帝的话语是永远不会落空的。即使我们的遭遇似乎看起来上帝的话已经失效了，但我们仍要坚信，对上帝坚信不疑。第3，就是上帝的应许，我们要知道是绝对不会落空的。主耶稣曾经说过，天地要废去，我的话却不能废去。换句话说，这个天和地，它就算等到它废去的时候，我的话也永永远远不会废去，因为上帝的话是永远长存的。当那个寡妇的儿子又活过来的时候，我们看到以利亚将这个孩子从楼上抱下来，从屋子
进屋子交给他母亲说，看啊，你儿子活了。以利亚是要告诉他，看啊，你儿子活了，看啊，上帝的话是永远不会落空的，不要灰心，要继续的信靠这个上帝。那在这一刻，对于这个正在悲痛欲绝的这个寡妇啊，她看到孩子也活过来了，啊，这是多么美好、多么高兴的时刻！但是她第一句话不是说啊，谢谢你把我的孩子又救活了。她第一句话是说什么？她说：“现在我知道你是神人，耶和华借你口所说的话是真的，我知道了。”我确实知道了，从这个外邦女人口中的这说出的这个见证啊，是何等震撼人心啊！因为当时的以色列人，这见证应该是从以色列人口中说出来的。我知道上帝是真的，上帝的话是真的，但是这话却从一个敬拜偶像的外邦人的妇女口中所说出来。以色列人当时还说什么呢？他们根本没有做这样的见证，他们信靠的是巴利，巴利要给我们顺顺利利。你和我所做的见证又是什么呢？不仅在我们的口所说的话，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所见证的是什么呢？上帝是我所完全依靠的上帝呢，还是当我有难的时候，上帝不是我完全信靠的，我要信靠我的朋友，我要信靠我的钱财，我的关系，我的任何东西，而不是完全信靠上帝。我们是否是完完全全信靠上帝呢？当我这样说的时候，我并不是说有问题不能够去寻找解决的方法，不能够寻找帮助，但是我们是否第一个是向上帝寻求帮助呢？有多少时候我们有难的时候，我们有没有祷告？有祷告，祷告了就马上祷告，短短快快的祷告，主啊，求你帮我啊，然后就赶快去怎么办啊，怎么办啊，找解决的方法，根本都不是在信靠上帝，来将你的问题交托给上帝，叫上帝带领你，叫上帝开路，叫上帝赐给你帮助，而是靠自己的智慧，靠自己的力量去寻找解决的方法。祷告只不过是，哎，希望主可以帮我而已，如果不可以帮我，我也不稀奇，因为我现在要自己帮自己了。有多少时候身为基督徒，我们不是信心这么的渺小吗？上帝的应许是真实的，是我们可以信赖的，是我们可以依靠的。弟兄姊妹，让我们不要忘记，我们所信靠的是全能的耶和华上帝。但在这个事件里面，不仅仅让我们看到这个神迹啊，上帝叫这个死了的人又活过来，看到一个皆大欢喜的这个结局。如果我们只停留在这里，我们就错过了上帝在这整件事件上所要让我们看到的重点。寡妇儿子复活的神迹不仅指向上帝话语的可靠性，他也向我们指向上帝将在那个时候，在不久的将来所要做的一件事，就是叫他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死在十字架上后完美的复活。而且上帝也应许什么呢？在基督里所有的人都要与基督一同的在末日复活。哥林多前书15:20-21说，但基督已经从死里复活，成为睡了之人初熟的果子。这初熟的果子是指什么呢？当我们种一棵果树的时候，当你看到最初的第一个果子长出来的时候，你就知道有更多的果子会随着来。同样的，耶稣的复活就像这个初熟的果子，让我们知道
身为基督肢体的一份子，我们也会与他一同的复活。就像这个哥林多说，死既然是因一人而来，使人复活也是因一人而来。我们的耶稣也曾经在约翰福音十一章二十五、二十六节说，复活在我，生命也在我，信我的人虽然死了也必复活，凡活着信我的人必永远不死。这话你信吗？虽然寡妇的儿子复活了，我们知道他没有继续不用死，对吗？他最终也像所有的人一样也要死去，他今天不在这个世界。圣经没有告诉我们这个孩子是否有没有相信跟随上帝，但如果他有相信跟随上帝的话，那么我们知道到主耶稣基督再次降临的那一天，这个孩子也会同其他的众圣徒一同的复活，就是得着一个新的身体，在天堂永远与主同住。他如果信主的话，他今天他的灵魂在天国与主同住，但他的身体在末日将要与众圣徒一起的来复活，得到新的荣耀的身体。寡妇的儿子的死而复活，促使了这个寡妇认识到耶和华的话是真实的。然而可悲的是，这以色列人没有通过上帝所降的这个审判认识到上帝的话语是真实的。寡妇对耶和华上帝的见证到今日仍在向我们万世的人做见证，就是耶和华的话是真实的。所以今天也要问你，问我自己，你和我是否相信耶和华的话是真实的呢？如果在我们当中今天还没有信主的朋友，你是否知道耶和华的话是真实的吗？他所说的他一定会做到。他说所有相信主耶稣基督的，他将赦免他们的罪，给他们永生。他也说所有没有耶稣为你赎罪的，你将自己要偿还你的罪，他将公义的审判每一个罪人。他所说的话是信实的，是真实的，你相信吗？上帝的话是真实，永远不失效，这给予我们基督徒何等大的安慰。因为我们知道无论我们在生命里面 面对任何的挑战，甚至是死亡，我们都可以完完全全的依赖上帝信实的话语，因为他是永不改变的上帝。所以约伯记第十九章二十五到二十七节，虽然约伯对上帝的认识比我们没有这么的深，他都能够说，我知道我救赎主活着，末了必站立在地上，我这皮肉灭绝之后，我必在肉体之外得见神，我自己要见他，亲眼要看他，并不像外人，我的心肠在我里面消灭了。他知道 他现在病得很严重，他身体要毁坏，但是就算神杀我，我仍然要信靠他，因为他知道上帝是信实的。今天在我们的手掌每一个人都有一本圣经，甚至在我们的电话上都能够下载这个圣经，走到哪里都能够有圣经。但是我们相信圣经所向我们启示的吗？我们有没有相信上帝的话是我们最好的保证，最可靠的保证？任何信任依靠上帝话的人都能够享受到真正的福气，真正的平安，在喜乐中生活。不论生命给我们带来任何的挑战，我们仍然有喜乐，
因为这喜乐是在上帝那里的。就像今天我们所有领受洗礼的 这些弟兄姊妹们啊，尤其在我们华文部的配员姐妹，当这个水淋在你的头上的时候，这提醒你上帝怎样通过主耶稣他的独生子的牺牲，他的宝血来洗净你的罪。他用这样洗礼的这个印证来向你保证他所给你的应许是真实的，和所有信主耶稣基督的人都有一样的福分，我们的罪都因主耶稣基督而得到上帝的赦免。所以在审判的那天，你可以想象这个撒勒法的女寡妇，我相信她有相信主，如果她的确相信主，她将站在那里，那所有看到她的人，所有不信主的人一看到她，他们会感到羞愧，不是吗？因为在圣经里面为我们记载这个妇女的信心，她相信上帝的话是真实的，她信靠上帝。那我们呢？如果我们有这整本的圣经都还不信靠上帝，如果我们看到这历史上帝所应许的要派遣这个救主来为我们受死，那么在2000年前的确耶稣基督降世为人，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这是事实，这个应验了上帝在旧约的一切应许，我们还不相信的话，那我们就真的是该完完全全的配受上帝的审判，判我们到永恒地狱去，为自己偿还我们的罪债。因此圣经记录的这些事，不是只是当时用来警告上帝的子民，而是我们每一个人都当面对的，他在向我们说话，我们是否相信上帝的话。口中说是没有用，生命里面一定要一致，言行一致的人，靠主而生活的人是有福的。阿门。